你是不是有病？你到底是感激？把后面垫高点。好好好，那高脚拿走，后面那个小推车拿走。这世上有很多可以通融之事，但是非黑白却不可模糊的界限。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，你只需要坚定自己的内心就好了。好，停，好停。我不过赢了，没说过呢，你懂我，没说过呢，我最码没笑，朋友，你差点，我跟你说，我说完那句话，你后来差点，我感觉到了。